好，来，我们今天上课要上这个，我觉得开始有一些比较有趣的地方啦，就是我们要画一些，反正你平常不可能画出来的图啦，好不好？这边有人在上课之前就会画这个，就会使用这个地理资讯的吗？应该没有吧，对不对？有的话，那个大概也是不知道从哪里学来的啦。哎，怎么样，资工系的你会不会啊？曾经学过。礼拜四的课正准备要交，没关系啦。哎，让我蛮想知道礼拜四的课正准备要交，那信用卡用谁的啊？你不知道？你们不是用 Google Map 吗？Google Map 用信用卡啊。好啦，眼睛不用瞪那么大，Google Map 需要信用卡，好不好？好，我们来现在来看一下这个 Google Map 要用信用卡了，好不好？这个等一下我会给你们看一下要怎么使用信用卡。好，我们先示范一下啦，对，好不好？先示范一下，那然后等一下我们再来看看信用卡到底拿到了什么东西。好，我们先把档案读进来。这个档案哦，是我准备好的档案啊。这个档案已经准备很久了，反正就是这个某年某月某日，在某个地方，这个某个地方这边有经度跟纬度，好不好？然后他会知道他。感染了登革热这样子啊，这个人是谁？我们其实不知道啊，对不对？这是这个政府的公开资料，在这里可以下载。这里是那个，那这个，好，找不到原始的连接，好，算了，反正就是这个政府公开资料平台上面可以下载这样子。好，那这样一个资料啊，这样一个资料，这个我们要用它的话，我们。如果只是把这样的发生率，把它，我随便举个例子啦，我把它画个直方图好了。好，我们就用 date 里面的第一个 column，然后我们把它这个 substr，我没有教这个函数啦，它是切割这个字串。那我切割什么嘞？我要把第一个字到第四个字切出来。好，我再给你们看一下这个，我要画什么图啊？好，你们看这个是什么？这个从2000年到2015年，每一年的发病人数嘛，对不对？好，如果你拿到一份这个传染病的资料，大部分的时候，你大概就你可以画这个图，当然没有问题嘛，对不对？可是这份资料里面有一个最重要的东西，就是它有这个距离嘛，对不对？所以我们现在就要试着想要分析这些距离，这样知道吧？那我们要把它呈现出来。那你要呈现出来，你就需要有地图啦，这样子。那你可以用的 Google Map 这个套件。好，然后接着。选定一个，举例说，因为登革热这个2015年大流行的时候，主要在台南啊，所以我想要来看台南的地方。那这个选定一个，我们可以选定一个，这个就是选定一个纬度区域，然后经度范围，然后啊，透过这个语法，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地图叫出来。好啦，不过重点就是我们需要这个 API key 啊，好不好？我们先教大家怎么样去把这个 API key 把它弄出来，好不好？这个 API key 啊，我们需要上网 Google 来 Google Map API key。为什么这里有个免费啊？我们来看一下好了。需要绑定信用卡，我记得前一年是免费啦，这样子好不好？这个不过如果没有信用卡的，应该今天是在第一个 part 是不能玩的啦，好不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这个要怎么申请啊？其实基本上非常简单啊，就是点进去，反正随便找一个网址啦，对不对？进去之后，Google Map 注册 Google 账号，开启哦，这个Google Develop。Google Cloud Developer Tool，好，这东西进来，
好，那基本上你就是基本上就是登录啦，免费试用啊，巴巴。好，那我们先给大家申请一下啦，好不好？先申请到那个 key 再说。好啦，我们继续啦。那这个刚刚这个是画这个街景图啦，好不好？那如果你想要画卫星图的话，你就把这里把 map type 做一个改变，在这里。哎呦，操你妈！我这样不是凭证就大家录到了吗？来回去剪一下好啦。哎呀，小事小事，我等一下把它停掉就好了，就是。好了好了，不然给你们看一下了，好不好？你要不要抄一下？给你们拍啊，好不好？这节课之后我就把它停掉，这样等一下你们才能玩啊！快点，有没有人要拍的？可以了吗？可以了吗？好好好，继续。好，那这个如果你就把这个 map 这里把它改成这个 map type， 把它改成这个卫星，好，类似这样子。这个那这样子的话，我们再下载一次。刚刚是街景图哦。啊，你基本上就把那个 API key 放在这里，这是不会有什么问题的。我们把它放过来好了，好不好？反正你自己写的程式嘛，这样是不会有问题的，这样可以吧？就这样用，这样用应该非常简单吧？唯一的问题就只有你需要去接 API key 嘛，不然的话这个没有办法下载这个图。好，那你有这个图之后，后面的事情就很简单了，对不对？后面假如说我想要把这个就是台南市九月份的登革热病例全部给它点上去嘛，那点上去这个非常简单，我们之前不是教过那个加料，把在图片上面加料的话，就是用 points， 这就可以加点嘛。那 txt 就可以加字嘛，对不对？这些技术我们就可以用到了。首先我们先把这个 data 把它，我们先把 data 的这个就是 subdata 先把它抓出来。这个 subdata 有12000多份。然后啊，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你要加点的话，你需要怎么加？你需要用这个东西加哦。来看着，你需要用 plot on 这个 static map。这个东西啊，那个 Google Map 需要用这个函数才有办法加点，你直接用 point 是加不上去了。可是，在最后，它会，你会告诉他说，这个就是我是 My Map， 我要在 My Map 上面加 ，My Map 在这里嘛，对不对 ？My Map 在这里 ，My Map， 然后我的纬度是什么？经度是什么？然后 PCH 19就是我们那个小圆圈嘛，对不对？你想要换15或什么都可以。好，慢点 run。好，看到了吗？是不是就被点上去了？好，当然啦、啊、你现在说，那我们上次是不是教过那个颜色透明度？对不对？那这样看起来是不是糊糊的，不好看？我们把它改透明，半透明的好不好？好，我们用30好了，这样会不会看比较清楚一点？对不对？好，再一次，全部执行一次。怎么这样子？怎么这么不给面子？你们有没有看到？看起来是不是比较像样了？不过这边应该还是太密了啦，所以他没有办法，对不对？这样可以齁。好，好，那我们上个礼拜是不是有学过那个？上个礼拜是不是有学过这个？把这个图变成这个格式？对不对啊？你上次你还记得怎么用吗？那很简单，你就先把它，这个是不是我们上次学的那个把东西套进来的那个方法？对不对？你有没有发现一件事情啊？现在学写程式看起来好像都是东抄一点西抄一点，然后就变自己的东西了，对不对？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把它全部贴上来。好，我们这边改成一好了啦。好，然后我们这里，然后我们来试一下。看起来是不是有模有样了？中间比较密集嘛，对不对？那你说这个看得不够清楚，那你就放大一点嘛，对不对？因为这个比较小，没有办法。好，那这个
这个如果你说你不会画哈，要什么信用卡号，这个可能没有办法了，好不好？这个，那你至少这个行政边界地图你可以用吧？行政边界地图那个行政区的那个就是各边界地图啊，你一样就是政府公开资料平台上面有了。当然你下载到这里，你可以下载那个边界的 information， 这个我已经帮你们整理好了。这个边界的 information 怎么用呢？来，首先我先教大家怎么用哦。首先你先把它读进来，这个档案，这个档案它你读进来之后，它会放在这里 TWMAP， 这个 TWMAP 下面有一堆东西啊，就是里面有一堆东西，哎呦，现在里面有什么编号1编号2编号3，好，主要是这样子，这里这个 map data， 你如果仔细看的话，这边是不是有编号，编号1所对应到的那个行政区边界就是编号1这里，哎呦，真的是怎么网络有点慢慢的。好，你可以看到这个就是它经度跟纬度围起来的，就是这是什么里，这样知道了吗？那这是什么里呢？这是嘉义市的中山里，东区中山里，这样可以吧？好，那我要怎么运用这些资讯呢？我们来试一下。我们先把台南市有关的里把它抓出来嘛，这个是台南的 My Map Data， 好，台南的 Map Data， 总共有752个里。然后接着呢，我们可以用回圈把这个标上去。来，我们试一下哦。哎，我们先直接，哎，直接把它画出来看看。哦，这里。好，你们有没有看到就上去了？那如果你没有这个，你没有这个的话，那你可以开空画布嘛，对不对 ？plot 点 news， 然后 plot 点 window， x limit 等于经度的范围嘛？这个经度的范围前面是不是有给？那 y limit 呢？好，这个纬度的范围。好，然后我这里就不要用 plot on 这个 map 了，我可以用那个 polygon 嘛，polygon 好了。然后它的 x 轴是经度。y 轴是纬度。好 ，color 一样 red。好，我们来试一下，现在全白的嘛，对不对？哎，看到了吗？我一样可以画上去啊。这个颜色你可以自己换你喜欢的颜色嘛，对不对？不同行政区有不同颜色。好，那如果你想要把点跟那个全部都打上去，哎，那你可以用这种方式啊，就是行政区跟点通都可以一起放上去。好，这个是打，这个是行政区的线嘛，对不对？再一次，我们现在先把 Google 地图开出来，然后先把这样，这是不是把行政区给画上去？然后接着这里是不是把点打上去？好，这样是不是看起来就有模有样的，可以接受吧？好，那我们再来看看还有什么变化了，好不好？这边我们都带大家 review 过一次啦，那等一下带大家操作。好，这个是 plot new， 你可以在这里看到，就是这是刚刚画出来的地图，对不对？那你在这里你可以 polygon， 然后 color 等于 white， 这样你当然会画出这个白图了，对不对？好，那你如果说，因为你每一个行政区它有多少这个多少人 case 被感染，这个你可以从前面这个登革热的资料可以看到嘛，对不对？所以你是不是就可以从登革热资料里面，就是这个 subdata 这里，
然后去看看他的 N sample 总共有几个。如果他 N sample 等于零，你就给他蓝色；然后小于三就给他什么颜色，一直到100以上你就给他红色。那这样子的话，这样子的话，你就可以画出这样一张图。哦，我一样 ，Lesson Ten。好，这样是不是看起来是不是越来越有模样了，对不对？你们知道原理吗？原理就是因为我有地图边界的资料嘛，对不对？那我其实是利用，就是因为每一个里的话，我都有它的经纬度环绕的坐标，那它可以画出一个正方形，它多边形啊。那我把很多个全部叠在一起，那它叠起来就会像个台南市的，这样知道吧？我要弄高雄市也绝对没有问题哦，好不好？主要我只要把那个台南 map 那里改成高雄市，这就没有问题了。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东西，它的色码在这里，这是它的色码嘛，对不对？它的色码是这个不透明的，对吧？你要改半透明的，是不是很简单？你后面全部加80，是不是就可以了？好，很简单。好哦，我这里已经有，这是改半透明的。那如果你敢半透明的，它是不是就可以叠到这个 Google Map 上面了，对不对？好，我们来看一下哦。我们把最后一行把它放过来。注意，最后一行本来是 Polygon 对吧？那我现在变成要怎么用它这个函数呢 ？Plot on 那个 static map， 然后这里一样 my submap， 然后。纬度、精度 ，function 等于 polygon。重点是这里有一个 function， 你如果要跟 R 的 function 做连接，就是用这个 function 等于什么 ？add 等于人数 ，color 等于 color。好，我们来试一下。哎，为什么卫星图不够？搞什么鬼？我把它清掉好了，再一次。哦，这是 add 等于 true。好，先画出底图，然后来看着。好，这样是不是上去了？是不是看起来？有点有模有样的，看起来蛮专业的。好了，那基本上我们就是示范到这里，大概是没有什么问题啊。那第一个，我们做一个练习啊。第一个练习是，你可以试着把逐日变化图画出来，这应该不会很难嘛。这就是一个回圈可以解决的事情，对不对？那其实最重要的，今天最重要的就是大家应该会画地图吧。那等一下我们再一个一个去看看那个，就是大家要怎么画地图啦，这样子好不好？那第二个就是。如果你可不可以把台南市换成高雄市，这应该不会很难啊，这应该就是稍微练习一下你就会操作了。所以今天第一小节的重点啊，就是教大家画这个地图，还有画使用那个行政区的这个边界资料，这样大家懂我的意思吗？其实你在 R 里面要画地图，你不需要依靠套件啊，你只要有那个边界资料，你就可以画出来了，这样可以吗？好，我们继续。我觉得我们现在这个就是画这个地图应该没有什么问题啊，对不对？我刚刚看所有人都至少画出一张啊，对不对？然后剩下怎么组合，这就看大家本事啦，对不对？那我觉得这个就是提供给大家一个方向啊。如果你未来的研究想要跟这个地理资讯结合，对不对？那你可以，你这个 R 是一个很好的工具，那你可以把资料呈现的比较好，这样子。好，那。这个第二个，我们再接着我们要再教大家一些有趣的玩意，叫 Google 图表。这个我们今天都在教 Google 的东西啊，这 Google 提供了不少这个不错的东西给我们用啊。那这个我们现在在我们上这小节之前哦，我们所有的统计图表，因为我们在 R 里面的图，它可以自己加料嘛，对不对？加点、加线、加什么都可以，所以基本上你应该画得出任意图啦，对不对？那所以说下一步我们还有没有办法画出？更屌的图这样子，好，那我们来看一下 Google 图表它到底解决了什么问题啊？一样，我们先把档案读进来。来，我们先把档案读进来。好 ，Listen。好，这个读进来之后啊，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现在需要这个套件叫 Google VIS， 这 VIS 就 Visualization 的意思啊。好，然后这个 Google VIS 在这里点进来，你会看到一堆范例啊。这个范例你甚至只要这样做了，我们觉得我们这样
复制，再贴上。哎，你看这个是不是？这范例看起来不错吧？这个鼠标移过去就可以告诉我们这个它的数字，对不对？这种折线图看起来应该还不错。干嘛？有什么好笑的？这个图为什么不好？这图有什么不好的？你说？怎么了？我在笑什么？我想知道嘛。哦，好，这些朋友可能想要来做那个人口普查嘛，对不对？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就是 Google 图表，这里你可以直接复制贴上啊。我们就是把 income 做一个，把 income 把它先 table 之后，然后注意看那个格式哦，它是被整理成这个样子了 ，var frequency 012 frequency， 然后我们把 color length 改成 income 跟 frequency 之后，你再看我们把 table one。你看到这个格式了吗？哎，你现在，我们现在用套件吼，我们的关键就是我们要把我们的档案格式符合套件的需求，这样懂我的意思吧？有点像我们从上节课开始就在教这件事了。我们上节课是不是就是别人有一大串语法，我们要把它改成我们自己想要的？那我们就是把我们的 input 改成他想要的格式，对吧？那我们现在也是一样，他的 input 必须是长成这种格式，所以我们现在按 Google。这 G with pie chart plot 出来，哎，你看到了吗 ？Low income， 富裕，哎，这个图看起来是不是就蛮厉害的，对不对？你可以想象你以后在报那个硕士论文的时候，哎，你跟他说，哎，这边这个我们的这个族群这个 income 比例是78%，比上10%，比上19%，然后你一边讲一边点，你有没有觉得这样就很炫？应该还不错吧？对不对？不过如果你想要这么屌的话，除了你需要学这些语法之外，你还需要学另外一件事啊，就是你的报告不可以用 PET， 因为 PET 没有这个功能。你的报告，哎，你有没有发现我上课都是用网页，对不对？你用网页就可以做到这件事啦，这样可以吧？好，那我们来看长条图。长条图我们一样啊，我们的关键一样是去学它到底需要什么样格式的资料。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DF， 它是要 income。哦，有三个 level， 然后 SBP EGFR， 所以这个长条图的格式你就必须整理成这个样子哦。三个类别放在第一项，后面就是你想要放的连续变项的平均值的平均值哦，注意哦，这样可以吧？好，我们来把它画出来。好，看到了吗 ？Low income 这组平均值是多少？然后 EGFR 平均值多少？这个 SBP 平均值多少？EGFR 平均值多少 ？SBP 平均值多少 ？EGFR 平均值多少？这个是不是看起来这个有模有样的？这样可以吗？好，我可以跟你们讲啊，这个图你现在看起来可能还觉得就是有点丑啊，因为它的就是大小，你会觉得哎，怎么搞个长条图搞那么大？我想要它小小的不可以吗？当然是可以啊，等一下我们后面再学好不好？好，接着来学散布图。这个散布图就比较简单一点啦、啊，这个散布图就是我们。要把资料整理成两个，就是这样两 column 这样的格式。好，左跟右，这个很简单嘛。然后来 scatter plot， 哎，看到了吗？这哎，我每一个点我都可以去点一下。哎，这边有个极端值，我看一下它是几对几这样子，这样可以吧？当然，这样散布图现在看起来有点丑啊，对不对？好，我们再来看怎么改进它。好，你如果透过 help 函数，你可以找到一些变化啦。那这个变化你可以这样子。好，这里是不是有一些参数 ？Option 这边有个 list， 首先 title 我可以下这个，然后这个 legend 我不要 legend 的，刚刚是有 legend 对不对？这个有 legend 这个很丑，对不对？所以我不要。然后接着呢，我的 color 想要这个FF 0000，这个显然是红色，对吧？可以接受吗？那这个point size 2，这个你看你要变大变小都可以。好，最重要的是下面这个 explore 这边有个什么 action。叭叭叭叭，这个你就直接贴上就好了，你管他的，你就动 ，just do it。哎，来，你看，现在我是不是可以拉框？拉框完之后可以放大，再放大，点两下回去，右键回去，这样看起来有没有很厉害的感觉？你是不是可以跟你的图互动，对不对？你到时候做一做，那个老师问你说，哎，这个点到底是什么？哎，我来拉清楚，看清楚一点，对不对？这样是不是看起来蛮厉害的？我跟你讲，因为你看散布图，你还不会觉得它很厉害、啊。如果你画在那个 Kaplan-Meier 上面，你就会觉得它很厉害了。
好，那如果你想要把图片存出去，你要怎么存呢？来，这个 SC2 这个东西，你按 plot，它当然就是会直接画出去嘛，对不对？但重点是这个 SC2 里面有一个叫这个 HTML 的，然后里面有个叫 chart，这个东西其实它就是 HTML 的语法，HTML 它是一串程式嘛。我们现在打 cat。这是一串 HTML 的语法，这样懂我的意思吗？那你要怎么把它存出去嘞？cat，然后你把这一个东西存出去，然后 file 等于这个啊，这个物件就是在最前面，这样可以吧？这样可以，你把它存出去。我现在在这里，我现在在这里是不是有一个 SC2 HTML？我可以把它复制下来，好，把它打开。有点慢。你们看到是不是有吗？而且刚功能都有哦，这样可以吧？是不是很厉害的感觉？好，那我们刚之前不是有教过 KM 客服的首科吗？对不对？首科主要的点是什么？问题是在哪里？我跟大家讲好了，重点是你需要把资料整理成。刚刚折线图我们会画吗？那 Kaplan-Meier 客服是不是就是某一种折线图？对吧？可以接受吧？那我们来直接执行到这里。我们来看看他画图前，我们需要让他的 final data 长成什么样子。看到了吗？碳00、11、22，为什么？你要，第一个时间点是都是百分之百嘛，对不对？然后你要告诉我这个零的下一个时间点是多少？因为 Kaplan-Meier 克服，它的这个下降是有点像这样，它是要一格一格、一格一格、一格一格这样下来，对不对？所以这里就要有第一个点、第二个点、第三个点、第四个点、第五个点、第六个点，所以你要把这些坐标轴给它全部把它就是画出来，这样懂我的意思吗？你这样画出来，你就相当于是每一个点都有的话，你就相当于是一条线，对不对？那你就可以画折线图了，这样懂我的意思吗？好，所以你现在有折线图之后，你就可以把它画成 Kaplan-Meier 克服啊。大家如果懒得学怎么弄啊，你只要知道，以后如果你要用 Kaplan-Meier 克服。用这个图来画的话，你只需要改上面这些东西，下面会帮你全部整理好。这些语法你都可以用，你就相当于抄我的语法，这样懂我的意思吗？我们来试一下好不好？这个图我也是画出来，我也觉得蛮骄傲的。为什么嘞？你看，假如说第一条线，这个你看到这张图，人家就问你啊，假如说这个第五天的时候死亡率是多少？第五天的时候死亡率多少？你只要看，这个你是要问这个蓝色的吗？蓝色你就这边点嘛，看到了吗？这里是不是告诉我说是这个11.064，所以存活率剩11%。如果我嫌这样看不清楚，我还可以把它拉大一点。这样是不是更清楚啦？这样可以吧？所以你有没有发现这些功能累加起来，你画出来的图真的是会超屌。这样懂我的意思吧？我是诚挚的建议大家就是尤其是那些喜欢做 AI 的啊或什么之类的，想做预测模型的，这个 CUX Proportional Hard Model 或 KM 客服，这都不是太难画的东西嘛，对不对？你们想想看，如果以后，我们给你们看一个有趣的玩意好了，好不好？等我一下，我们推广一下。我们来看一下，好，这个好了。我跟你们讲啊，你们可以参考一下这东西哦。这东西就是以后你们做预测模型啊，预测完之后，你们是不是这个？主要说这边可能有一些东西要你点点啊，对不对？好，我现在随便点点啊，因为这不是重点。好，重点是按此开始计算啊。你看这边是不是有个存活曲线？那你如果想，你知道，当然比较重要的，我这边会写出来嘛，对不对？那如果你想要看，主要说第2000天的存活曲线呢，你这边是不是可以拉大，再拉大？靠，这边只有2001，好，没关系，90%。你们如果最后写出这样子做一个硕士论文成果，是不是感觉起来还算蛮满意的啊？对不对？这样可以吧？好，那所以说你看你这个 KM 客服跟这东西结合，你是不是就可以让这个使用者尽情的探索？这样懂我的意思吗？所以当然啦，其实我们在后面的课程，这一节课还在教画图，下一节课也是画图，在下一节课我就会教你们写网页了，因为你们这些会互动的图。
要怎么跟别人一起互动呢？重要的就是用网页这个格式，这样大家懂我的意思吗？好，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个范例啦。我现在对这张图我觉得还蛮满意的。好，这个你看这个是不是这个是每天的温度？那这里是不是有这个就是不同天，这样子。那我想要把它看画成哦，2015年一整年登革热的这个，就是登革热的这个，就是它的这个发病人数。那这样子的话，你如果用这个图来呈现的话，那这个就是我觉得感觉起来比较好了，好不好？所以我建议大家可以试一下。那我们那个就给大家一些时间去练习一下画出这个 Google 图表。